不行，会怕。当时啊，我就醒来的时候，我就一直听到我姐姐的尖叫声。然后醒来的时候，我已经被好多东西压住。然后那时候讲不出话来，我又一直听到我爸爸说：“可云，可云，你还好吗？”啊，那时候我讲不出话，我就使劲动动动，然后就被我爸爸抱出来。爸爸抱你的那一个瞬间，你脑子在想什么？这是不是在做梦？因为那时候我还在睡觉，醒来的时候就按掉，我还想说我是不是在做梦。我那时候 就想说这梦好真实的，然后那时候还想要掐自己的脸。眼前这位年仅11岁的妹妹罗可云是这次泰鲁格号事故幸存者之一。别看她现在还能面带笑容地说出事发经过，但只要一想到事发后车厢里一片漆黑的景象，浓浓血腥味扑鼻而来，车厢地板满是残肢，这些挥之不去的血肉模糊画面，至今回想起来还心有余悸。我就看到那个车子上全部都暗掉，然后好多人在那边跑来跑去，然后地板上好多血，然后玻璃也碎掉了。那时候还有人说要从窗户上跳下去，可是呢，我的腰不舒服，跳不下去。他们从那个门这样子撬开一点点，然后叫我下去。他一直叫我看前面，不要看下面，因为下面好多人。原本应该是充满闲聊话语的车厢，一瞬间成了人间炼狱。罗家人怎么样也没想到，一家三口只是一如往常的搭火车返乡扫墓，结果却搭上这列夺走50条性命的死亡列车。一家人坐在第7节车厢，很幸运地逃过死劫。罗妹妹人只有轻伤，罗爸爸则是小腿被削掉一块肉，还能行走。不过想起事发当下现场的断头残肢，身上沾满着伤者的血迹，耳边不断传来哭喊声。一名幸存的乘客急着要找姐姐跟先生，没想到找着找着，最后我等一下把上面的都拿出。想要逃出这残破不堪的车厢，只能跨过一具又一具大体，向不幸罹难的伤者连说对不起，含泪钻出车厢。接着迎面而来的是倒在轨道上的残破身躯，有的甚至连头都不见了。眼前的景象，就算不想看也无法不看到。这段触目惊心的经历，让罗妈妈跟罗妹妹母女俩罹患了创伤后压力症候群。罗妹妹需要爸爸抱着她才能入眠，因为只要夜晚来袭，脑中就会浮现事发场景。罗妈妈只要在一人独处时，就会止不住泪水，常常又吐又哭，需要靠药物来平复情绪。身为一家之主的罗爸爸，现在也只能陪在太太跟女儿身旁，时不时的鼓励他们，等待康复出院的那天。现在不要动不痛，可是一动就痛。哇，厉害！对，你很棒。